哦，你莫是那个给200块钱能盖新房子了？我这是为家园特别做贡献了吗？嘿嘿，我就晓得你肯定有点说话了噻。这个你是对着了嘛？都跟你说了，你两个看表面，我把这个是为了加些辣椒在里面。哼，我还不如玩抓阄游戏，最起码如此。